山边小溪流变成气势磅礴瀑布，强劲水流快冲上马路。梅花台风擦边而过，但外围环流雨势惊人，乌来山区首当其冲。天干老溪现在这个瀑布呢是相当的湍急，而且呢这个水啊是呈现的稍微有点浑浊的颜色。相较于前一天惊悚黄泥暴冲，隔天水势仍有破坏力。乌来遭到暴雨袭击，不但瀑布相当湍急，甚至在下游的南势溪溪水也呈现浑浊情况。气象局统计，乌来地区24小时的累积雨量已经飙破350毫米，达到大豪雨等级。两日内各区雨量也几乎飙破300毫米，高居全台雨量前五名，也让老街摊商叫苦连天。那连两周两个台风，是不是对这边的生意影响蛮大的？影响很大，尤其是在假日的时候，人潮都会比较少。不止摊商受影响，因为暴雨影响，相关单位发出红色警戒，紧急将乌沙溪上游居民强制驱离。12户哈，有11个人哦，那我们去做了一个强制撤离哦。那已经在今天早上10点已经撤离完毕，就怕溪水暴涨，附近居民紧急撤离，只盼望明天风雨情势减弱，让一家人平安返家。记者张耀慈有套 SG 小组新北采访报道。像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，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，让你身心达到放松。当中有茶氨酸调节情绪，增强抗压能力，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，帮助睡眠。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，白桃风味，酸甜好喝。